各位师兄大德，我是小赖，欢迎来到天天学习，天天进步频道。今天要分享的内容是堕胎业报现前，孩子连续咳嗽1年，他靠21部地藏经化解因果，女儿痊愈了。地藏经救了我和我的孩子，人真的不能邪淫，后果很惨重。现在我把我的这个真实的事例写出来，希望还未结婚的同修们引以为戒，结了婚的吸取经验。感恩大家能往下看。阿弥陀佛。我女儿患病时是1岁半，当时是发烧感冒，后面兼带咳嗽，我并没有什么育儿经验，婆婆更没有，孩子也是我一手在带。因为我的婆家跟我南北饮食起居各方面种种都不一样，而我们现居住南方，婆家北方农村，性格要强，重男轻女，陋习严重。我们婆媳也不和气，平时是我做饭带孩子，她不带孩子，去了找活干。我没有去工作，就是因为没有工作也没有收入，家境一直不太好，这个就不便多提了。这都是自己的业障，我们之间的事情到现在都无法解决，我只有一直念佛回向他。当时见孩子一直咳嗽不好，就带去了大医院，医院开了6针屁股针，还开了些中成药和一点西药，后来也没好，反而严重，再次复诊，依然开了6次屁股针，依然那些药，回家吃了2天，越发严重，我无奈换了医生。换了医生后也是建议打抗病毒的屁股针，我当时心里也想，为什么现在的医生都打针呢？可看孩子那么难受，也没办法，只有听医生的。打了后，孩子依然咳嗽，一天到晚，有时候屁都咳出来。为娘的看得心疼死了，心里焦急如焚。当时已经有1个月了，每天孩子都被咳嗽折磨，消瘦不少。因为我婆婆不管孩子，我老公几乎也不会带，我一个人白天带了晚上带，白天还要买菜做饭，还要带孩子往返医院，实在吃不消。后来我娘家让我带孩子回去，看看家里医生是否能医治好，家里也能帮忙照顾下，于是我背起孩子就回了娘家。我娘家信佛10几年，父母更是吃全素长达10几年了。我带孩子回家后转返几个医院，依然没有治疗好，每个医生那里至少坚持治疗了1个半月，没效果才换的，并不是看了几天没用就走的。当时跟母亲2个人一起带孩子，母亲白天还要上班，半夜孩子会咳嗽，有时候咳到天亮，我们大人真是受尽了折磨。后来听说去一个大医院，那里只要去了的都治好了，我没多想，带着孩子第2天就去了。后来医生诊断是过敏性支气管哮喘，开了抗过敏药和哮喘药，还开了雾化，回来喂了药，晚上孩子一觉到天亮，一声都没咳，到了第2天起来中午开始咳，我又喂了药，就这样一直吃了1个星期药。我看孩子没什么问题了，就慢慢的减了量，可一减量就不行了，又跟以前一样咳得厉害。我回去问医生，医生居然说，你这个病至少要吃1年的药，就1个星期能治好吗？我当时傻了，1年，这要吃1年下去，那孩子得多遭罪。后面无奈又去了找从小就给我看病的一个老中医，我一生病感冒找他准没错，每次他都能治好。他给我孩子看了看，就开了点中药叫回来吃。第1天依然很咳，晚上还咳得吐，第2天、第3天孩子很严重，止不住的咳嗽，我看着心疼，没办法又给他吃了那个抗过敏的药盐酸西替利嗪滴剂，吃下去不到半个小时，不咳了，一点都不咳了，堪称奇迹。就这样持续了12个小时，又开始了，又是咳嗽，反反复复吃这个药，吃完了1瓶，1瓶啊，就是1个半月。后来回去那个大医院复诊，医生说还得继续吃，又开了1瓶，后面这1瓶也吃完了，孩子开始性情暴躁，摔东西，大吼大叫，还经常叫饿，吃完饭还能喝200毫升奶，喝完奶不到1个小时，又说要豆浆，喝完200毫升豆浆不到20分钟还要豆浆，总之一天到晚要吃，吃到想吐还要吃。我去问医生，医生说孩子能吃，好事啊，多少孩子不吃东西，家长头疼死了，你别担心了，你孩子能吃好。我无奈回家继续让他这样吃，持续了有个把月。这个把月我天天在网上查资料，可就是无迹可寻，没有这样的案例。我不死心，
天天拿着手机找，我天天就是找我孩子得病的原因。案例后面看到一个人说，积食导致胃热，会很想吃东西，这是病，不是好事，要吃消积口服液。我于是立马去买了一盒给他吃，吃了2天就差不多不会这样暴饮暴食了。我买药的那个药房一个人跟我说，西药吃多了不好，伤身体，你想想，你感冒了吃那个白加黑，你胃难受不？何况你孩子吃几个月的盐酸西替利嗪啊，伤胃啊。我心里想，确实啊，这么小的孩子天天西药，把胃伤了，就拼命想吃，吃多了就积食了，积食又伤脾胃，反反复复还咳嗽，于是我果断断了这个盐酸西替利嗪滴剂，没再给他吃。没吃了又咳啊，不过是早晚咳，咳的也很厉害，到了下午就不咳了，入睡后就打呼噜，很多痰在喉咙，呼呼的，早上起来就开始咳嗽，一直到中午，吃完午饭就不咳了，等到吃晚饭又开始，到处寻觅中医，不可统计我花去数万块钱都没有用。我妈妈忽然恍然大悟一样，有一天她拉着我跟我说，我们都傻了，我们都是佛弟子，这是业障啊，谁的病能这么折磨1年？业障病才会这样啊。你从明天开始诵地藏经，诵7部，回向给孩子。我自己也是信佛的，我回想起了很多事，又上网查阅了一些资料，说堕胎婴灵会不走，到时候会折磨你生下来的孩子。我当时看到这些潸然泪下，真是悔了。当初跟我丈夫刚结婚，后来我一直在吃桂枝茯苓丸，因为我有卵巢囊肿，怕怀不上孩子，谁知道吃着药都怀上了，我怕孩子会有问题，毅然选择流掉了。当时去医院住院，还没流的时候，有一个阿姨劝住我，她说，我建议你别流了，我怀我孩子的时候我还吃了西药，人家都说会畸形，可我儿子现在都15岁了，啥问题没有，你听我的吧。可是我没听，我依然选择留了，现在想想真是后悔。那个阿姨真是菩萨来点化我，我还执迷不悟。说到这里，我想说一件事，我跟我老公结婚半年左右，也就是我流产半年，我有一次睡觉做梦，梦见我背后背住一个孩子，我当时吓醒了。现在想来，真的是我那个可怜的孩子没走，跟住我。后来我开始诵地藏经，诵了7天，我去放生那种很大的扇贝，我也不知道那叫什么，就是贝壳，很大的，里面有肉的，拳头那么大一个，我妈妈买的。我当时问她，你买了多少个啊？她说，我哪有时间数啊，你放的时候自己去数数。后来我去放的时候，放一个数一个，居然是37个，37，我当时闪过一个念头，37啊，是不是告诉我要念3721部啊？想想一个堕掉的生命啊，7部太少了，于是我回去坚持在地藏菩萨面前发愿忏悔过错，我要念21部地藏经回向给孩子，希望地藏菩萨能加持护佑，回向给我那个堕下的胎儿，希望他能原谅我，解开心结，离苦得乐，往生西方。说出来真的是奇迹，我念完21部地藏经，我女儿奇迹般的不咳嗽了。因为我在念第14部的时候，我父亲跟我说，你有没有发现他老是出汗呀，全身都湿漉漉的？我说是啊，他一直这样啊，晚上也会，晚上我都给他换衣服来住。我父亲说，这是盗汗啊，还很严重，咱们治不好咳嗽，先治盗汗呗。后面我们自己翻小儿医书，我父亲也略懂中医，后面看到一个方子，症状有点类似我女儿，我们就试着开了党参、黄芪、五味子、麦冬4味药，试着给她喝，喝了第3天吧，我发现她不打呼噜了，她打了快1年的呼噜，其实就是晚上睡觉有痰，吃了这个方子3天，晚上喉咙没痰了，后面坚持吃了7天，也就是我念完21部，咳嗽已经几乎听不到了。当时我父亲、母亲都赞叹佛力不可思议，阿弥陀佛。快1年了啊，四处寻医，还很多专家坐诊，花去了数万块钱，都看不好。这个医生说过敏性哮喘，那个医生说支气管炎，总之开一堆药，雾化机家里备注，天天雾化，天天雾化，什么用都没有。结果自己开个方子吃好了，而且这个方子1包才2块5毛钱，总共吃了7包，17.5毛钱。
你们说这难道就是巧合吗？以前我的胃病差点疼得想死掉，后面也是到处求医不得治。我是念了14部地藏经，胃病自然痊愈了。后面我有时间会把我得胃病的事实写出来。地藏经不可思议。年轻的女孩子，请你们不要堕胎，请你们珍惜生命，不要邪淫，命运是自己可以掌握的。心好命能改好，堕胎是杀生，是让你命运不济的重要祸源啊。放眼望去，多少工作不顺，婚姻不顺，都是邪淫惹的祸。奉劝大家珍重生命，不要堕胎。每一个孩子跟你都有缘分，无缘不来。希望这篇文章可以让更多人看到。感谢阿弥陀佛，感谢地藏王菩萨。好了，今天就分享到这儿，更多美文请继续关注天天学习天天进步频道，也欢迎把我们推荐给你的朋友和家人，让我们一起在阅读里成为更好的自己。我是小赖，咱们下次节目再见。